别废话，哪国坦克至今都没有安装空调？俄罗斯，因为大部分处于寒冷地带，不用考虑温度过高的问题。糖为什么是重要的战略物资？一、白糖可以制作火箭的推进剂、炸药等。二、白糖密度特别高，可以作为士兵的补给。三、可以吸收伤口水分，抑制细菌生长，还能缓解伤口流血。你知道欧美女性为什么会被黑人男性给吸引吗？因为欧美女性在找对象时更看重对方的兴趣和身体素质。每个国家都有黑人，为何在俄罗斯却很少见到黑人呢？以前还是有的，但干的坏事太多，还围攻红场，就被赶出去了。